數據外泄 ，API 費用貴到離譜 ，AI 回答成日亂講嘢，客人信息冇人覆，企業私有 AI 算力服務器，將 AI 放晒入你公司，安全慳錢，仲越用越聰明，100%本地運算，資料絕不會離開公司網絡，就算斷晒網 ，AI 一樣照行，立全碟加密，就算成部機唔見咗都冇人解得到，符合香港 ISO 27001規定，數據主權你話事，預載咗阿里寬、Llama、Google Gemma、DeepSeek 等頂尖開源模型，唔使俾任何 API 或 token 費用，一次買斷，終身任用，以後唔使再燒錢訂閱。同時就咁係聊天室問嘢 ，AI 即刻喺公司知識庫俾答案，仲會附上原文件連結，方便核對。Grok 技術令 AI 唔會亂作嘢，每一句都有根有據。上傳合約、報價單、技術文件，系統自動轉晒做向量數據入知識庫。文件越多 ，AI 算力服務器越熟你盤生意。知識庫永遠 update，AI 會自動分析公司電郵、政策誤發機密、不當延遲等風險，即時通知管理員跟進，防止機密外泄同公關災難。全部本地分析，私隱零風險，串聯社交聊天工具 ，AI 客服24小時自動回覆客人，答案全部根據公司文件，保證合規，自動處理重複查詢，慳翻唔少人手。管理員開咗權限之後 ，AI 可以上網俾資料，回答會附翻來源連結，又快又安全。透過工作區做到部門同層級隔離，高層機密檔案同員工日常檔案分開晒，管理層掌控知情權。AI 算力服務器將 AI 變成你公司嘅核心生產力，安全自主，冇隱藏成本。即刻聯絡我哋，拎返個專屬方案。